免不带上面不开张，侬开张，飞面话，有明年到时侬开张飞面话，这不也说晒的unify。unify， 晒的讲澳洲话法律书面，不买的，没事，晒的讲澳洲话，范尼斯面，不买度。这个法利斯人不服，晒的unify， 晒的讲澳洲话那句话，澳洲话法利斯面，法利斯人不买度。因为我觉得这个字不对。这不是个福字，是个博字，博，这是个博。晒的 unify， 晒的讲澳洲话法利斯面，不买度，不得。unify， 晒的讲澳洲话那句话法利斯面，不买度，不得。晒的 unify， 晒的讲澳洲话法利斯面，不买度。要做就像一阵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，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有面膜代言海荡，罗浪前面带做梦，啦啦啦。